大家好，我是郭佳。这个视频是资料片 Nirvana 的视频。如果大家对《魔兽争霸三》的这个资料片 Nirvana 感兴趣，可以到这个网站上去下载，解压进魔兽就可以了，并不是很复杂，也不会影响冰封王座。你也可以到后方去联机。广告做完了，可以解说录像了。今天说。这两天打的好少啊，解说一场龟岛的吧，我来看一下。这个是跟007 Moon 打的一个，就是直播，也是直播的魔兽爱好者。哎呀，我是不是没什么精神呀？睡觉太少了，没什么时间睡觉。尽量打着精神来解说吧。这个他随机到了兽族，兽族的话好像是他的本族，我看他用的兽族挺强的，然后跟我打的。我是随机到了那家族，他并不知道我是那家族。我看一下他怎么首发的，他是常规开局。那家的话也是常规开局，那家常规开局其实跟兽族差不多的那个建筑顺序，不过有一点差别，那家可以更早的放下商店。因为那家的兵比较便宜，那家的鱼人是100块钱一个，而兽族的步兵是200块钱一个，就这点差别。他早早的去探了路，使用了随机英雄，这样是有可以奖励的。兽族也使用了随机英雄。Ready to work. 他这不是把自己基地堵了吗？ Work complete. 这两边都堵了呀，这个肯定，这个应该也进不去了。虽然看着好像可以进去，这应该是摆个商店，是远点的。可以看见那家商店，这个其实是想勾那个海龟，把海龟勾过来练，并不是很好操作。可以看一下，先有远程的那家基地的远程兵勾过来，这样乌龟会优先攻击这个水人。水人的攻击是有建设的。可以看见无伤进行练习，并不是所有地图都适合这样，一定要野怪非常近才可以。他随机出了新的英雄，叫雪影之刃吧，战斧这个应该叫。升级的是被动技能，就是打断回复的，这个就直接那个了，直接拖大点了。大家因为这个英雄可以召唤大量单位，加上那个泉水的话真的非常强。哎，我不知道你们看见没有，其实鱼人长老招的那个小兵还是可以进水的。这个练级明显没有大家快，他出的还是普通的大级，这样保证了练级速度。哎，真的有研究过呀，出两个普通的，然后开始招精英的，就出两个普通的保证练级速度。我觉得他也没打过几局啊，应该是自己研究出来的，还挺动脑筋的。但是他没有回城，他把回城卖了。这个并不是冰封王座要抠那么死，冰封王座的话，剑圣开始的时候拿来回城确实没什么鸟用。但是如果是这个英雄的话，他是打后期的呀，把回城卖了不是很亏的。如果那家直接去敲一波地洞的话，这个鱼人长老又用那个技能配合把那个怪给偷了，练的也有点痛。他把乌龟也，那家的乌龟也招过来了，80点魔法就可以招乌龟了。这个水是泼水，那家农民泼的水。
这练级效率不是一个档次呀、啊！这遇见了，我觉得兽族应该先跑啊。这个这见面就一个三级的，一个两级的保护的话，保护的话差不多啊，不是很好。那个中间的黄点掉了一个鞋，然后这个掉了一个这个那个强击光环。 然后零零七梦用使用了那个，直接酒馆召唤了那个阿尔萨斯，然后直接去抢娜迦的商店，这个选择还是不错的。元扎拉已经没有魔法了，这边摆了个珊瑚礁，准备开矿吗？没有准备开矿，因为打兽族真的很难开矿啊。就是越往后推，娜迦打兽族越不好打。这个升级的那个加血的，娜迦打兽族主要这个兽族的精英大技，然后配合那个灵，哎，还是经验书啊。这人还是亏在一个没有回城上了。这个是去跟那个兽族换了，应该是。 把它地洞换了，但是没有探路，好像他走错地方了，走错点了。走错点也没关系，因为可以直接练掉。那个兽族并没有抓到娜迦，所以自己开练。兵营的话，用传统的。 就是这种万金油啊，万金油打那个娜迦真的很爽，因为娜迦没有那种特别大的爆发力把那个精英大技给干掉了。无论用技能还是用那个兵，都没有秒杀那个兽族兵的能力，所以打着打着兽族就反超了，打着打着那个娜迦的兵很快就死了，但兽族的兵没有死。这个他在。 像这个零零七现在这样跟娜迦这样对练级是很不明智的，因为娜迦练级速度非常快，这是抓到了，所以开矿的话并不好，如果开矿的话，直接就被拆掉了。我感觉这个哦，他是准备直接暴力波了呀，他连农民都带上了。 问题是，这就是刚开始啊，175块钱，那回城值什么呢？他来跟那个兽族换，自己也不带回城，地洞又很脆的。下个版本地洞会加强一下，不过即使加强了也吃不消这种拆呀、啊。它又不是成甲的，大家的那个建筑都是成甲的。 虽然大技敲的也很快，大家还有掠夺的，一般都会升级掠夺，因为现代的掠夺是可以打兵也可以打出钱来的，杀死单位也是有钱的，可以看见确实有掠夺，这是升了掠夺的。他的那个兽族农民已经死光了，然后敲那个建筑敲出来很多钱。这个白牛没操作好。 白牛的话是可以瞬间把这些全驱散的，白牛应该死了。对呀、啊，这白牛就是可以把渔人长老的所有渔人全驱散的，包括海龟，甚至是那个小火人。可以看见娜迦是打不过的，这不是靠的基地，在野外的话，应该就输掉了，没什么机会。 打的相当痛苦，这是四级的，33打43的英雄打这么痛苦，但是娜迦有钱呢。娜迦的话900多块钱，去酒馆又买了个英雄，娜迦的兵营也爆了，可以看见是非常难打过的，在里面补了个商店，就是刚刚商店被拆的一瞬间，在里面补了一个。 娜迦的防守能力很强，就是虽然打不过你，但是可以各种磨把你磨死。
这个珊瑚是可以进冰的，如果哪个冰要死的话，可以钻进去。这边打都被动了，只能回城，因为不回城的话，塔也找塔，但是没什么效果，因为只有一个。不回城的话，那个没有办法，那个吃血瓶的，一定会死。靠愚人长老那个技能力攻略啊，这个怎么死的？被弹死的吧？水弹会弹的，应该是打死个步兵，弹死个白女。大家恢复过来了，大家其实已经惨的断木了。哎，兽族恢复不了啊，他那个操作失误了呀。他的苦工全跑出去，但是没有回去。然后现在断地洞了，只能买一个那个药膏，那他 GG 了。好，这局就 GG 了。可以看见这一局的话，主要是那个刚开始他发的并不是剑圣，但是他把回城卖了，兽族又不缺那点钱，那个精英大计造得很慢的，不应该把他回城卖了。可以看见在就是在最后那个换家之后，那家回城依托三级主基地吧，有三个水人，然后还超出了大量海龟之类的上去跟兽族对抗，而且就即使这样都没有打过，就是愚人长老已经四级了，还带了一个两级的火焰领主都没打过，这说明那个兽族在野外是可以跟那家一战的，并没有说那家。但是兽族因为缺少补给吧，然后在那个那家基地越打越不像话，关键是他自己主基地他那个农苦工全跑出去了，那个地洞也断掉了，所以他那个感觉兽族就是后续没跟上，所以 GG 了。换跟那家换何必呢，那家都是成甲的，如果刚刚那个那家去打兽族的话，兽族直接回城，那那家那本回城换掉，然后在野外的话，兽族跟那个那家还是可以打一下的，兽族赢面而且更大，那家可以看见那个正面是根本打不过那个兽族的。好，这局就到这样了。